有一个29岁妈妈，伊伫今年5月时阵生一个查某红婴仔，想袂到呢，伫个11礼拜了后，又搁生一个查甫红婴仔。事后了解讲，原来这个少年的妈妈伊是有2个子宫。国内医师嘛讲其实双子宫并唔是真罕见，几率有1/300。主要是囡仔伫咧调胎这段期间，2个子宫无完全合起来，才会致使到中有子宫隔开，变做双子宫。不过以国内医疗条件来看，查某人有2个子宫，又搁同一个时间囡仔调胎，通常这囡仔呢，拢会伫同一个时间来出世，对着妈妈甲红婴仔拢比较较好。红婴仔伫囡仔床顶的乌乌困，无讲真正是唔知影，这对家弟仔出世的时间敢若差11礼拜。哈萨克一个查某人，伫有生25礼拜，也就是今年5月时阵，新早产生一个查某囡仔落来，刷落到8月初，搁生一个查甫囡仔落来。虽摸无到过，毋过这对家弟仔也是拢真健康，互医护人员真意外。哈萨克的卫生局嘛讲，这是因收到的头一个案例，发生的几率可能敢若5000万分之一尔。在国内通常还是很少有这样子的状况，生了一个，结果里面还有一个的话，那这个子宫就会就是说无所适从，它要收缩把剩下的脏东西排掉呢，也不是它如果说一直留在那里不收缩的话，有时候也会造成出血、感染等等的风险。其实伫国内嘛有双子宫生双生仔的记录，不过是安怎有一部分的查某人会出现双子宫，主要是因为伫胚胎大到9礼拜到20礼拜的时阵，也就是子宫的发育期，两边的子宫颈会伫这段时间慢慢小甲变做一个子宫。不过若是出问题，就可能会出现双子宫。甲正常的子宫比起来，双子宫的中央有隔开，普通300个查某人内底就有一个人有双子宫。统称就是先天性子宫畸形的一种子宫，所以它的这个子宫并不容易，就是说放一个宝宝就很容易着床失败，甚至于就是着了之后常常会流产。有双子宫的查某人，若较歹有心嘛，较高流产。医生提醒产检上好爱做较侪解咧，心情放好轻松，同款会当平平安安甲囡仔生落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